能有 discrete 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你完蛋，哦，这是两栖登陆最重要的一个关键。好，我们往下看，来，中共两栖登陆，我们从地理的困难度来思考，哦，你看哦，这是一个渡河，哎，1949年，中共要渡河，要渡过长江，这是大事啊，他只要渡过长江的话，国民党已经就完蛋了，所以说1949年中。国共内战的时候呢，要渡江作战，那是大条的事情呢。他一个部队，一个陆军部队，陆军的重装备的部队，他要渡河，他要渡河的话，哈，来，工兵先上，荒阴桥，哦，或是那个贝利桥，全部架起来，重装备才能够进来，这叫做渡河作战。哎，这种渡河作战哦，工兵执行渡河作战的搭桥。130公尺的长江，1.3公里的长江宽，工兵他们可以去做架桥的动作。我告诉你，13公里，如果江面是13公里，你不要想渡河了。如果台湾海峡是130公里，你工兵形同虚设，他是没办法搭桥的啦。哎呀，我。这是一种渡河作战哦，渡河作战哦，第一，先要搭桥，工兵先要搭桥，不然的话，重装备也没办法进来。好，我们一下看，从地理上来看，好，台湾、竹南、湖州最短距离130公里，我告诉你，这不是工兵能够搭桥，放弃。那我请问你，130公里。台湾海峡从500年前，从1000年就淹死多少个中国人了，到现在它还是天险在的。所以台湾人你别烦恼，上帝有给咱照顾啊，130公里那种就深的了，那乌水沟吼，那是中国人是无再照顾来了。哦，来我们看一下哈，他要渡河，他能成功吗？好了，曾经啊，13世纪啊，1274年、1281年，蒙古哈，那时阵蒙古国力强雄的乡哈，他渡河去打，来朝鲜海峡，幻想朝鲜海峡，朝鲜海峡中间有一个叫对马群岛，对马群岛哈的左边叫朝鲜海峡，右边还有一个伊奇半岛，伊奇岛这边等于说对马海峡这边有一个对马海峡跟伊奇海峡，这边是伊奇岛。直线过来的话，哈，差不多正常是140公里啊。但是蒙古大军1274年、1280年、81年，去那趴下，忽必烈闯逃呢。忽必烈是元世祖，那是蒙古帝国想用的时阵呢。他先翻过67公里的朝鲜海峡，进入对马群岛，然后再翻过50公里的对马海峡，再翻过73公里的伊奇海峡。登陆九州，就是博多啦，就是九州啦，哈，它叫做湖冈啊，湖冈的外岛叫做博多啦，在博多的登陆，两栖登陆哈，两边西加坡过来照顾。所以说，请各位注意啊，陆权国家的思考跟海权国家的思考，那是不一样的，那个研究方法基本上也是不一样的。蒙古帝国是全世界最强的陆军呐、啊，他可以给帕这个登陆战一样不在掉，因为让天险存在嘛。所以说，伟大的在世界历史里面哦，伟大的世界史里面哦，只提到蒙古帝国，因为蒙古帝国它的疆域哦，横跨欧亚两洲啊，是前有世界历史以来最大的。但是它东边的疆域也只有到朝鲜半岛，所以说哦，全世界最伟大的陆军呐、啊，它的。他要去陆权国家，他要去攻打海权国家，那是不在台湾。所以台湾人，你放心，中国现在号称全世界最伟大的强国，一有在掉，伊个就攻打搬过来，搬过来。1274年、1281年，元朝呢，元军呢，1000台战舰，第一遍，第二遍4000台战舰，中信。所以讲台湾人也是我的常客哦，来，咱个看下底。好了，
你这样子，曾教授，那你这样子讲的话哈，登陆作战没有成功的，全世界最伟大的登陆作战、最成功的登陆战，发生在哈1945年的诺曼底登陆战。我跟你讲，诺曼底登陆战，诺曼底登陆战就是这一段，从英国的多佛到法国的加莱，这一段哈，就是现在哈英法海底隧道接头的地方。啊，英法海底隧道当初哈，英国盟军啊，所有的盟军也是要从这边登陆啊，因为这是海峡两边之间的最短的距离，叫33公里啊。他们是要登陆加莱，但是呢，加莱重兵等他，他们就在这附近登陆，在这附近登陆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说哈、哦，当年成功33公里，拍摄很多咱台湾海峡的尾数啊。台湾海峡933公里，加莱海峡，哎，这个多佛海峡33公里多少尾数？哦，啊，所以讲哦，诺曼底登陆，我来讲以二次世界大战300万盟军登陆诺曼底，诺曼底当时的实力，叫他现在来攻台湾海峡，他也不敢，叫他不敢。哎，多佛海峡33公里呢，嘿，唔看台湾海峡尾数呢咧呢？你那部队吼，去你顶管吼，我吼阻截于海上，击毙于滩头啊！你根本的中共完全没有机会、啊。好，往下讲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刚刚是从地理的角度来论，中共没有能力哦登陆。好，我们现在从作战兵力派遣的困难思考。哎呀，主题没有那么严肃啊，我们讲个轻松。讲个轻松的，哎，中共哦，有一个叫铿锵玫瑰，智能型兵力特战力量形成战斗力啊，铿锵玫瑰，嚯、哦，你看他们这个特种战队哈、哦，特种兵哦，特种部队哦，女孩子嘞，哇、哦，你看下下流，衣服一脱变成这样子啊，请注意，以我们作战的角度来讲，请注意啊，美国即使全世界最强的兵力，美国，它的特种战力。第一线的特种战力也不会是女孩子，你还不会，女孩子不可能当战斗兵种啊，她可能是当后勤的。曾经美国在打伊拉克战争或什么东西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后勤或两个后勤的女兵被抓走。我跟你讲啊，今天也不要讲我，形势比人强。好了，你们的女子特战队要来进攻我台湾是？我是指挥官，我下令。我跟第一线我的黄佐兵力讲，前方女子特战队要进来，要来攻击你们，请你们自己小心。我跟你讲，对方的战力是你把他激起来的啦。本来我军哈、哦、黄佐、哦、很悲哀，一听到女孩子要来打，每个人哦战力指数本来是3变成9，那、啊、你敢换你了？哎，所以说自古以来哈、哦。基马里狗哈，也作战部队哈，特种战队哈，也没有女孩子啦，直接接敌，没有女孩子啦，女孩子就当后勤行政的兵可用。中国哈，他搞一个铿锵玫瑰，特种战役女孩子，你如果来打我的话，我军哈，士气大振，我只要发布一个命令，只要抓到一个哈，3个小时、5个小时随你蹂躏了，安尼你安尼哈。整个战力，整个这个特种战力全部死光光，安条花了，我军哦变成刀枪不入啊，每个人都骁勇善战，啊，或许有人认为说啊，曾教授你讲的一点都不规矩。战场上哦，形势比人强，现实的状况就是这样子，我就跟你讲，你有种你就用这种铿锵玫瑰来打我台湾海峡，我就跟我的守军讲，前面都是穿裙子长头发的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我跟你讲，所以说我们作战有很多说要注意啊，就说哈、哦，我打球也是一样啊。对方的战力是你把他挑起来的嘛，他根本没有这个战力，是你把他挑起来的哦。啊，这些哈、哦，光我姐来轻松扯起来的哦。来，我们看